看，不行不行不行，咱把水泵关了。我靠，怎么还流水？等会儿，把这拿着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想想。我们这个车里边的水管啊，前2天又坏了。然后这个东西虽小啊，但是给我们带来的麻烦却是很大的。生活用水、刷牙、洗脸、做饭，都得用这个酒提子来提水了。那车柜上的东西搬来搬去，相当的讨厌了。我们今天呀，新买了一根水管和生胶带，我老大又成为快乐的修理工了。我们来看一下，他正在修理。它这个口不行了。你看这个塑料口它坏了，它这块又浅，它怎么拧啊？它都拧不紧了，它一扣了，所以我觉得应该把这块给它锯下去，锯之后然后再拧，因为下边是好的，人上面这塑料这块这个口这块是坏了。那咱们试试呗，反正那时候还有长出一件呢。我去车顶拿锯去。好。给它磨一磨，磨平了。我靠，这1块钱这么坑爹啊？就这么2条啊？用没了啊！这1块钱，太坑爹了，就缠2下。悲伤逆流成河，怎么事儿啊？单子有点大呀。老大，你妈呢？咬牙切齿的修水管啊！我靠，拿手拧了。哎呀，这地儿不好干活啊。开水泵试一下，成败在此一举了啊！嘿，行了，我看看漏不漏水啊？好像不漏了。OK， 搞定了。希望在路上的小伙伴们不笑我们这么多麻烦。好，感谢关注，我是想想。